随着我们现在生活方式和消费观念的改变呀，也随之衍生出来了很多花样繁多的快餐形式。但是有很多朋友都说，我们想去追逐一些比较有生活高品质的，然后呢还能有一些比较让人记忆犹新的老字号的饭店，其实真的挺难上加难的。所以今天我们的编导们啊，特意真是花费了不少的力气，为大家寻找了一些不容易发现的神秘美食。寻找我们身边不起眼的美食之小熊披萨，现在在哈尔滨各大街道都可以看到一群这样的人群，骑着摩托插着小旗，而他们的身份就是外卖小哥。随着人们点外卖的次数增多，到底点什么，哪家好吃，就成为热爱美食人群的难题之一了。一说到披萨呢，大家就会想起香酥的饼底、鲜甜的水果，还有那种比较拉丝的芝士，哎呀，真的想想就不能忍。那其实最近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上，就有很多朋友都说了，我们家里有小孩，然后特别爱吃披萨，能不能推荐几个披萨的好去处？当然没问题了，而且今天要去的这家呢，可以给大家带来很多的便捷，就是不仅逛街可以吃得到，你在家如果懒的话，打个电话叫外卖也可以送得到哟。就是哈西万达对面的这一家。非常有名的小熊披萨，眼花缭乱的披萨种类，半开放式的披萨厨房，看来只要来到这里，什么样的披萨都能找得到。到底哪种披萨深受大家的喜爱呢？你家的话，这个外卖的话，一般大家都喜欢吃哪个披萨呀？我们家的招牌至尊，然后还有就是草莓巧克力，也是比较正，卖的比较好的。嗯，那行，就按照您说的那个招牌的，然后点单率比较高的，我觉得因为众口难调，但是大众的口味应该是绝对没错的，就来一个这个吧，我们品尝一下，然后我给你尝一尝。深受我们喜爱的披萨大致分为两种：美式披萨和意式披萨。底厚配以肉料粗狂霸气，搭配蔬果田园清新。区分两种披萨的关键在于这披萨底的薄厚之分。我来逛个街，然后就上后面找一找小吃，然后无意间就发现他家。我一般都是跟朋友溜达上这边来吃一口。我喜欢吃他家的垃圾桶，今天点的草莓披萨。然后刚才呢，我在这儿点了一个，就是基本上是他们家外卖点单率最高的，就是至尊披萨。我来尝一尝。一入口，我觉得这个披萨特别的松软，然后它饼底还是一种比较酥脆的一种状态，所以就口感特别的有层次。披萨源于古希腊语，单词意为发酵面粉，而发酵类的面点不仅可以弥补精细米面的不足，而且还能补充人体所需的蛋白质。在小熊披萨呢，其实除了刚才的那一款至尊的以外，还有一款比较受宠，就是它有一个洋气的名字，你看它像一个小盒子一样，它叫做 Box。 哇，而且它那个拉丝状态简直是让人惊讶呀，天哪，我已经忍不住了，赶快来上一口吧。哎，太好吃了，我觉得小熊披萨好像颠覆了我们经常吃的一些比较传统的一些披萨。最喜欢的就是上面这个软软的感觉，加上芝士拌在你口中缠缠绵绵的感觉，而且香肠啊培根的那个味道都发挥得特别的充裕。我来好多次了，来这几次吃感觉都挺好，那个厚的吧有点发酸那种感觉，但它就没有这种感觉，它主要是薄底的，它这个饼很薄。别看是一家不起眼的小店，但是每天来取餐的人数可不在少数。我叫外卖的话，平时是十几二十份，然后大概的营业额一天是3000多，然后每一种就是都可以单做，也可以做到一起，还可以拼。在小熊披萨，我终于会知道为什么有那么多的女孩子喜欢点他们家的外卖了，因为这一款绝对可以俘获所有人的一个心，就是大家喜欢的粉红色的大草莓，真的可以给大家带来浓郁的那种披萨风情。而且在哈尔滨，你可以吃得到这样一家不一样的披萨店，真的是一种非常快乐的一种享受吧。推荐理由：一家专门做披萨的人气小店，推荐菜品Pizza Box。人均消费65元，营业时间早9:30至晚8:30。接下来，世博将带您来到一家据说已经有15年历史的小馆子，到底是怎样一家店吸引食客经常光顾呢？潮汕生活，我是世博，世博继续领着大家吃遍四海八荒的美食。今天呢，
世博带大家来到一家老店，也是我最爱的菜系，就是川菜。没错，那川菜最著名的是什么呢？水煮鱼。哎呀，一说到水煮鱼，口水都流下来了。我们进店看看他们家的美食秘密究竟在哪儿，跟我吃水煮鱼去。走。水煮鱼又称江水煮江鱼，最早流行于四川重庆而名遍天下。今天我们来到的这家店在附近街巷可以说无人不知无人不晓。2000年左右，他那个时候还不是自己的店，还给人当厨师的时候我们就吃。要想吃饭就得必须到他家来。我们吃水煮鱼就来他家。这个水煮鱼呢，我跟你说，概括地说，炉火纯青做的特好吃。他家是鱼嫩，分量非常足啊。他这个江湖上流行的水煮鱼的制作方法有许多种，而老四川的水煮鱼可是有着自己的独门秘籍的。大家都是从四川来的，用油，用各种好四川菜籽油，还有豆油，这些还有那个鸡油，就是几种混合油炸在一起。这水煮鱼深受大家喜爱，秘诀原来是辣椒和啤酒。啤酒能去腥，而辣椒激活鱼肉的口感。这家店的辣椒是老板特地从老家重庆选取的，这种名为子弹头的辣椒身长肉厚籽儿少。据江湖传言，用这种辣椒调制出来的辣味也是与众不同，甜香，而且呢就是那个辣呢让人一般人还能接受，就是要辣有辣要麻有麻，完了味道还可以。这个辣就是说有回响，色泽呀，还有这个口味啊都特别合口。我们那个是用的川椒，四川的川椒的二荆条，大家都是从四川来的，属于香辣型。花椒也是我们四川的学生，都是从四川运过来的。哇，好香啊。没错，世博呢现在已经坐在了香园老四川这个店当中了。这个按照食客的推荐，每桌必点的水煮鱼、辣子鸡，还有我们家常的这个辣炒土豆丝儿，已经点了一桌子。那接下来世博就要开吃了。其实很多人问，哎，为什么入他家呢？他家的水煮鱼究竟好吃在哪儿啊？据这个老板说呀，老板本身是四川人，而且他们用这个辣椒叫做这个子弹头椒法呀。你看这个和别的辣椒就不一样，这种辣椒做出的水煮鱼和别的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先来尝一下啊，各位。这个大家都知道，水煮鱼呢又名水煮江鱼，所以说呢这个鱼呢肯定是用江鱼，用这个草鱼来做。那它究竟有多好吃呢？它这个辣度怎么样？我替大家来尝一下。特别的软嫩，而且呢这个辣度我觉得是刚刚好。吃过很多的水煮鱼，可能麻椒放的还很多啊，就吃起来就是那种麻椒味特别重。他们家的水煮鱼口感是刚刚好。那我在重庆和四川都待过，所以说这个鱼感觉绝对是重庆四川的口味啊。嗯，好好吃。而且你知道吗，世博呀是属耗子，这个油说句实话很多人会觉得很油，但我不会觉得，我要把这个油浇在这儿坏了。哇，这样吃起来再配着鱼吃，哇，那简直才是绝配。嗯，超级好吃。每天早上采购的新鲜草鱼肉质非常鲜嫩，其中富含不饱和脂肪酸，对血液循环有一定帮助，经常食用可以起到抗衰养颜的功效。就是这个辣子鸡，什么土豆丝儿，这都我们特别爱吃的。他们家挺实惠的，不贵，东家。川菜里的名菜，基本上他家，我觉得做的都很经典。哎，物美价廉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要吃这个他们家的主打，这特色辣子鸡。其实这个辣子鸡，说句实话，如果想做好它，这个油温非常重要。而且呢，如果这个辣子鸡炸出来不入味儿，之前没有腌制过，那真的就是索然无味，干巴的。我们来尝一下他们这辣子鸡有什么特别。可以说一下我的感受，我是吃嗨了，你知道吗？这辣子鸡这个辣度刚刚好，而且呢，就吃起来会有咱们小时候吃那个油滋溜的味道。就炸得特别香，而且里面还非常的软嫩，这个油温绝对是10年以上的大厨。
怪不得他们家15年的老店。经过这15年麻滋辣味的洗礼，坚持每天亲自掌勺的老板也逐渐培养出了自己的一大波忠实粉丝。说起这里的菜色，大家还真有不少话要说。就整个这一桌子菜，每一样菜都有它的特色，而且它这个水煮鱼呢，辣中还带一点点的甜，所以说各位观众朋友们一定要来老四川来试一下，记住叫香园老四川。那接下来师傅就不客气了啊，开吃了，你知道吃辣一定要不能停啊，根本停不下来的感觉，这样吃起来才爽。哇，推荐理由：四川风味老字号。推荐菜品：水煮鱼、辣子鸡、干锅鸭头。人均消费35元。营业时间：早10点至晚8点。韭菜和牛肉是我们家常非常常见的两种食材了。那把这两样食材放在一起做，会产生什么样的奇妙火花呢？我们一起到潮汕厨房去体验一下。我是那种一进厨房就会引起一场大灾难的人。你们知道我的呀，平时嘴特别的刁，所以天天不知道吃些什么好。我最关心平时怎么吃的健康，还有就是美容养颜。我知道你们一定想让最牛的大厨教你们做菜，最好还是能上门手把手教，对不对？这都不算事儿。2017潮汕生活重磅打造潮汕厨房，多位星级酒店当家大厨，让你秒变中华小当家。反正我是动心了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欢迎大家进入潮汕厨房，我是明月。那在咱们今天共同开始制作菜品之前呢，一起到健康饮食小课堂当中，看看营养师会分享给您什么样的营养小常识吧。牛肉啊，是世界上人们所喜爱的一个美食。同时我们说牛肉呢是高蛋白低脂肪的一个保健食材。牛肉啊有很好的抗疲劳促进康复的作用。同时啊，我们说牛肉呢对于抗疲劳增加人体的免疫力也是非常好的。韭菜呀，它有很好的温补的作用，还有补肾之功。同时啊，韭菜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它有很好的润肠通便之功。感谢我们的营养师，没想到呢，牛肉和韭菜也可以搭配在一起，做出一道不一样的菜肴，而且会增添很多的营养。那他们两个具体该怎么样的去搭配呢？我们赶快请出今天的许大厨来帮助一下大家，欢迎许大厨。大家好。许连峰，中国烹饪名师，荣获黑龙江省烹饪大赛龙江菜金奖、黑龙江省烹饪协会新厨艺特金奖，现任北大荒国际饭店粤菜厨师长。那我们这个做一道什么菜？韭菜炒牛肉。就是韭菜炒牛肉。本期制作菜品：韭菜炒牛肉。所需食材：牛肉、韭菜、蚝油、淀粉、酱油、蒜、味素、姜。这个牛肉吧，我们选那个是牛的内脊。牛内脊，这个部位，这个部位这个肉吧，比较嫩，筋少。就平时把这个肉吧切成薄片儿。切成小薄片儿。小薄片儿。像韭菜平时怎么选？我看市场上有些卖的就不太新鲜。选韭菜的时候吧，用手掐一下韭菜的根部。掐一下。它如果有脆的响声，说明这韭菜吧就不老。好了，现在肉已经切好了。这个肉吧，要想吃的嫩一点吧，腌一下，蚝油。用蚝油来腌。对对对，加点蚝油提提鲜，少来一点酱油。抓抓颜色。抓匀。抓匀。加一点湿淀粉。这样做完之后，吃出的口感比较好。就是更加的滑嫩呗。对对。除了嫩，还多了一点点滑的口感。这个大概需要腌制5到8分钟啊。这个肉先放这腌着。下面我们开始处理这个韭菜。其实说到韭菜的话，我自己有一个问题，我先解答一下啊。我发现我们家人做韭菜的时候，怎么出那么多汤啊？就很稀看着。这个吧，在炒韭菜的时候一定要文火去炒，油吧尽量是稍微多一点，把这个油全部覆盖在韭菜的叶面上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牛肉已经腌好了，下面我们开始开火制作。来点油。这个油吧就不要过多。
这个油温啥时候放？在40左右就可以。这个肉吧，要吃的嫩呢，在滑油的过程当中，给它滑到8分熟就可以。这么滑，把它打开。这样打开。对对对。好。就直接扔里就行。直接放里就行。牛肉有很多蛋白质嘛，而且很多人都认为说我吃牛肉会强壮，但是我还不会长脂肪。它已经有一点那个油亮的感觉，好像很滑，所以它待会儿的口感已经非常好。现在就好了，现在就好了，就这么几下。8分熟。也不能太老，不能太老。这个八分熟会正好，因为你还要炒。它是因为腌完了吗？所以说这个颜色这么深。对对对，因为你腌完了之后吧，刚才咱们放了酱油吗？啊，对，就是找了颜色的，上色了就。上色了，好了，下面我们开始炒制，来一点底油。哇，很少很少的油就可以了。我们刚切好的姜片，把它炒香。我们这里为什么不放蒜和葱呢？对呀，为啥呢？韭菜就已经是。代替它两种了，对，把它给忘了。下面加点蚝油，这些蚝油我估计我们酱油，家里可能上了岁数的长辈，可能用蚝油的次数没有咱们这么高哈。对对对，来一点味精，可以试一试，我觉得我觉得会更好吃。来一点水，做一点底汁儿，把它炒均。这个时候可以把牛肉放到里边了啊，它就开始咕嘟咕嘟起泡的时候，就直接下牛肉。这个时候呢，牛肉放到里边，同时我们把韭菜也放到里边。哎呦，看上去好有食欲啊！他们两个一红一绿搭配在一起，红配绿。韭菜真的那个味儿，就是一下子就出来了。下面我来一点水淀粉。好。把这个汤汁啊，那全面的都包裹在牛肉上。好了啊，这完事儿了。以前吃东西总会觉得这个好不好吃啊，就完事儿了。现在可能会大家更多侧重一些这个对于身体方面的呀、滋补的呀，可能会更注重这方面了。对，我天哪，你这个也太好看了，好看。这道韭菜炒牛肉已经做好了。太好吃了，就在你吃的时候，它外面包裹着很多的那个汤汁儿，汤汁儿会起到一个就是很提鲜味儿，然后关键是口感特别的好。